但现在我看到这张照片，我觉得我是不是回错？为什么这张照片合影上没有我？那为什么针筒跟这个电脑是放在一起？放在一起？难道两个平行时空交错了吗？特别像是有人跟他说过，或者有人跟他说，或者是他不得不喝，他为什么不得不喝？那这个人到底是谁？怎么了？不。在梦里，他变成了另外一张脸，现在就坐在我们中间。特别像是有人跟他说的，他想活过十二点，出现过两个跟十二点有关系的时间节点。只有一种可能，其实杀人的方法你可以防，但如果你找不到那个凶手的话，是没有办法。合照的时候一定是有一个人物关系，不喜欢的人他一定不会挨在一起。有没有可能是为你？那么他只有一个办法，在这之前干掉郑总，然后保证不会有人影响到他的地毯和蜡烛的计划。完美复仇，其实根本就没有对方的事。但你保住地毯唯一的办法就是干掉那个让你换地毯的人。我个人认为，应该有一套衣服是凶手从死者身上换下的。这张纸条可能是20号写的，所以那个人应该是知道流星会导致气温下降。因为你距离现场死者死亡的地方毕竟是这个针筒和那个监控录像的地方，你流星的衣服就在你的厨房外面。你的本里巴不得地在哪，你这样可以栽赃给他。所以他只有一个选择，你是我借刀杀人的第一步，如果你都没有杀人的话，那这个人更不可能是我杀的。 Party 的态度也是指向了算，警方的态度他有可能会选择。那个女生进的是这个房间啊？这几件物品？对，这样是这样。红装，他来你就问他这两个月的东西，他如果说没看见，撒谎，只有凶手能撒谎。没人知道家长箱，所有人都以为是短箱，短箱只有欧布在现场。老鼠是5:30放进去的，老鼠时长4个小时，所以当时我第一反应时间是欧小编，但是欧小编没有必要帮我撒这种谎，不是凶手。从头到尾没有曝光量，因为就像你说的，前面的爆料根本不重要。他真想杀人的话，他只需要出保费，最后一额给他想杀目标一个假料。如果是我操作这个电脑拍视频的话，我为什么给你们看12点？但是我反过来用 A 通过 B 去杀 A 的，因为我认为这是一个拿到凶手牌的人的正常的反应。